你好，欢迎每天听本书，我是珍珍。今天为你解读的书是《如何与定义不同的人合作》。这本书的英文原名是《Collaborating with an Enemy: How to Work with People You Don't Agree with, or Like, or Trust》。直译过来的意思就是：和敌人合作，如何和你不赞同、不喜欢、不信任的人合作？哎，这个话题可不简单啊！刚拿到这本书的时候，我的第一个疑惑就是：作者他到底是怎样一个人才配得上回答这个问题？结果我发现，可能还真没几个人比本书的作者亚兰卡亨在这个问题上更有发言权了。亚兰卡亨是一名国际问题专家，他致力于帮助人们在极其重要而且棘手的问题上达成合作。他自己就实现了很多听上去几乎不可能的传奇合作。就比如说，他曾经在南非种族和解、哥伦比亚内战等国际事件中，作为中间方促成了政府和反政府武装还有敌对势力坐下来对谈，让原本剑拔弩张完全敌对的双方冷静下来，达成了一个又一个的合作，解除了许多场动乱和可能会爆发的战争。可以说，享誉世界的国际合作专家的头衔，还有这本书里对于合作的心得，都是卡亨真刀实枪实干的结果，也是他十几年间无数次成功和失败的总结。在这本书里啊，卡亨他开创了一个理念，叫做深展合作。当你面对你的敌人时，当你无法控制一个人的时候，你就可以采取伸展合作的方式和他共事。伸展合作适用于从普通商务合作到国际争端，这是一种为了应对现代的复杂情况的，让各方能在坚持底线的同时拓展合作空间的新型合作方式。接下来我将从三部分为你解读这本书。第一，什么时候应该合作？要知道有时候合作并不是最好的选择。第二，我们一直以来以为的传统合作有什么局限性？第三，到底应该如何更好的合作，如何开展伸展合作？这三个问题啊，层层推进。相信听完这三个问题，你会对本书提出的问题，如何与利益不同的人合作，有一套自己的心得。我们往往会认为人是合作的动物，不管是在遥远的远古时期，还是在被互联网紧密连接起来的今天，合作往往是我们的优先方案。想要一起工作，我们就总得消除那些妨碍我们合作的因素。但是卡亨提醒我们，合作只是我们面对问题的时候采取的四种策略中的一种，无论是在政坛、工作或者是家庭中，你其实都有四种应对方式。这四种方式就是合作、强制、适应或者退出。你需要清楚地了解每一种选择暗含的机会和风险。只有当你知道何时应该合作，你才会知道如何进行合作。过去啊，我们往往会为了合作的利益，习惯性地忽略了合作的风险。合作当然是有风险的，比如说影响太小、太慢，需要做出太多妥协。有的时候甚至会被人利用，放弃我们认为最重要的东西。那么在你明确自己最重要的利益时，到底什么时候选择合作，什么时候又该强制适应或者退出呢？卡亨给出了一个简单的判断标准，你可以通过问自己三个问题来做出选择。第一个问题是，你能改变这种情况？如果能，那么你能独自改变吗？如果答案都是能的，那么其实你可以完全通过强制他人顺从你的选择来达到你的目的。虽然这样听上去很残酷，但实际上就是这样的。我们能用各种手段来引诱或者挫败他人，或者运用我们的思想技能，运用我们的权威、金钱、武器，让他人同意我们的观点。但是强制存在一个问题，就是强扭的瓜不甜。当我们推进事情的时候，和我们持不同观点的人会反对，他或许会拧住反对，但更常见的是，他们会消极抵抗。现在我们再回到第一个问题，你能改变这种情况吗？如果你完全不能改变这种情况，那么下面一个问题，你能忍受这样的情况？如果能，你可以选择适应。就像我们刚刚说过的那样，只不过我们变成了那个被强扭的瓜。如果你不能忍受这一切，你也可以选择退出，不玩这个游戏。也就是说，仅仅在你能改变现状，但不能独自改变这种情况的时候，这个时候合作才是有意义的。举个例子，你能更好明白为什么合作不是唯一的选择了。卡亨曾经创立了一个国际项目，叫做可持续食品实验室，致力于让跨国企业、科研机构和政府们联合起来，实现更加可持续的全球粮食系统。让卡亨印象深刻的是，这样一个听上去很有意义的项目，有三个组织经过深思熟虑后，竟然坚定地拒绝了项目。我们来听听他们的原因吧。一家公司表示，他们更愿意自己追求可持续发展，这样他们就会具有独特的竞争优势。一家政府机构认为，他们的角色是独立于其他组织的工作，这样他们就可以不带偏见地制定和执行法规。还有一个国际劳工组织表示，他们有兴趣成为一个组织的成员，但是前提是他们具有足够大的力量，能够平等地和这个组织的其他成员，比如说一些大型公司进行接触。
公司和政府不加入这个项目，是因为这个项目并不能帮他们实现他们认为最重要的事情。而最后的国际劳工组织认为，他们如果加入组织，可能会成为传统合作中那些不得不顺从其他力量的成员。还有一些人啊，他们和我们并不存在悬殊的力量差距，完全可以跟我们更友好的合作。为什么他们却偏偏去选择一种强制或者抵抗的消极态度呢？作者在书中提到一个例子，可以解释这种现象。法方曾经致力于促进南美洲各国家内政府和政局之间的对话，而其中啊，委内瑞拉的军政府明确拒绝了和政局对话的合作机会。这个军政府不是不明白合作的原则和潜在的好处，而是因为他们总要把对手妖魔化为叛国的民主的精英。且不说他们这样做对不对，反正这样做能够帮助他们保住民众的支持。也就是说，他们的战略完全建立在一个和合作相反的逻辑的前提下。这种人就是看似合作，实际上无法合作的。总结一下，当别人比你更强大的时候，你可以选择适应或者退出，这样事情会至少在表面上按照他们希望的方式发展。当你更强大的时候，你可以选择强制，只有在双方实力相当都不能把愿望强加给对方的情况下，才会选择合作。到目前为止，我说的这一部分都是传统意义上的合作。你看，这样看来啊，我们所说的传统意义上的合作的条件非常严苛，可问题是和我们力量差距悬殊的人，我们也要和他们一起合作。难道我们只能采用强制和顺从，甚至是退出的方式吗？卡方认为啊，用俗话来说，传统的合作就是把路走窄了。这样看来啊，传统的合作其实存在很大的局限性。传统合作总是假设我们可以控制目标，我们可以控制计划每一步，以及为了实现计划，每个人都得愿意付出，而且能够付出。卡方举了一个典型的例子，让我们更能明白传统合作的问题。伊拉琼斯是一家大型医院的首席执行官，因为医院的临床和财务表现都不好，他和董事会通过了一个项目，综合改变医院的运作。这个项目需要许多专业人员，包括医生、护士、研究人员、技术人员、行政人员同时做出改变。他无法单方面强迫他人做出这种努力，所以他决定采用合作的方式推行这个项目。他组建了一个改革团队，成员包括所有部门的25名最高管理者。他要求所有领导把部门的议程放到一边，重点关注对病人和整个医院最有利的事情。琼斯和顾问组织制定了计划，这份计划具体规定了每个部门需要做什么。为了确保改革成功，琼斯按预算执行改革计划，采取奖惩措施。随后，他给全体员工发了邮件，宣布改革正式开始。但是员工们都非常消极地去抵抗面对这件事情，他们担心自己的工作变得麻烦，担心这个措施不会成功。员工们开始责怪琼斯和管理者们，这还不算。在推进计划的过程中，还出现了延迟和超支的情况。管理人员越是推进，事态就越是停滞不前。最终，这次改革以失败告终，所有人都在指责琼斯。那么，这个合作到底出了什么问题呢？在进行合作改革的时候，卡方认为琼斯犯了三个典型的错误。首先，他把项目的目标集中在医院的整体利益上，但问题是，不同的部门和个人对正在发生的事情和应该发生的事情有着截然不同的看法。所谓的整体的利益是假的，因为只有对琼斯一个人来说，医院的整体利益和他的个人利益是相同的，其他人的利益取决于他们的部门和工作会发生什么变化，改革就一定会产生赢家和输家。作家阿瑟·凯斯特勒创造了一个词 Polo 的意思是子整体，指那些既是部分又是整体的东西。比如说啊，一个人自己他是一个整体，但他也是一个团队的一部分。一个团队可以是一个公司的一部分，但是一个团队它已经是一个整体，每一个整体都有它自己的需求、利益和抱负，每一个整体都可以是多个更大整体的一部分。因此，所谓的整体可能是一个伪概念，那些声称要专注实现整体的利益是一种操纵或者误导，它真正指的是发言人的对我来说最重要的整体的利益。潜台词是要求其他人把个人的目标放在一边，要想达成合作，你就必须要关注多个嵌套和重叠的整体的利益。第二，琼斯并不清楚每个部门一线面对的情况，改革其实不应该在现有的固定选项中进行选择，而应该在工作开展的过程中共同创建新的选择。琼斯自以为是的把这个过程简单化了，试图操纵整个进程。第三个错误在于，琼斯和管理者们认为变革管理就意味着让其他人，比如说下属啊、供应商啊、病人啊，改变他们的价值观，改变他们的想法，改变他们的行动。这暗示着地位更高的人在改变地位更低的人。这件事儿就让每个人都处于防卫状态，人们可能会讨厌改变，但是他们不喜欢被改变。
公司的这场改革其实就是一个典型的传统合作。传统合作是这样的，我们所有人需要在一个团队中，我们所有人要朝着一个方向工作，就应该发生的事儿达成共识，要有人确保有成果，要有人督促所有人需要做他们得做的事儿。也就是说，这种合作必须可控，就像是一场计划好的合作。但实际上，这种合作是非常偏执的，它不过是领导者把他的观点强加于人，尽可能让其他人想法和行动与这个领导者的目的保持一致，尽可能达成他的目的。于是，传统的合作最后就会演变成一种强权。传统的合作侧重于服从和参与，没有为每一个成员的坚持留出空间。这种合作要求每个成员心往一处想，但如果我们需要和更多人排长合作，他们可能比我们更强大，可能比我们更弱势，可能和我们非常不同，甚至可能对我们有敌意，我们就不能再要求每个人都和我们想的一样了。管理学教授林斯伯格说，实现策略有两种截然相反的方式，一种是完全贯彻意图的深思熟虑后得出来的策略，另一种是在没有意图的情况下采取紧急策略，第一种是几乎不可能实现，因为它要求环境必须是可以预测的，完全友好的，出于组织控制之下的，而意图呢，还得必须是所有行动者都有。因此，我们必须学会一种新的合作方式，才能在这个充满变数的时代里做成更多事情。为了能让更多人在更多场景下合作，卡通的观点实际上是：不妨降低合作的标准，拥抱不确定性，用行动采取计划。而这种新型的合作方式被卡通称为伸展合作。他认为，伸展合作是适应这个快速变化和多元合作时代的一种必须的新型合作方式。那么，伸展合作是如何让多个意见不同的个体凝结成一个整体的？要想明白人和人如何合作，我们就得先了解人类形式的底层逻辑是什么，就是力量和爱。力量和爱听上去很虚，也许我们先来看看力量和爱是如何指导我们的行为。卡恒认为，力量的驱动力表现在实现自身和坚持的行为上，进而产生了差异和个性，各个部分相互独立运作。你看那些充满力量的人，他们总是表现出我要什么欲望，他们很有主意，他们渴望被认可，他们希望事情按照他们的意思来。而爱表现在让部分连成整体，表现在参与的行为上，爱会让人愿意共享信心和能力。那些充满爱的能力的人则会关注每一个人的改变，让大家团结为一个整体。其实每个人和每个团体都拥有这两种驱动力。要想促成伸展合作，要想成立与不同的人合作，我们必须同时运用这两种驱动力。马丁路德金说，没有爱的力量是鲁莽和滥用的，没有力量的爱是独丑善感和虚弱的。在稍后的例子里，我将为你展现一个好的合作是如何运用这两种驱动力的。伸展合作里，每个人的行动比所有人达成一致更重要，关键是创造条件，使参与者能够自由的、富有创造性的行动，并由此创造出前进的道路。伸展合作需要我们在不确定性和争议中前进。当你制定计划，团队更需要统一对现状的认识，并且积极采取行动。组织理论家卡尔韦克讲述了一个一群士兵在瑞士进行军事演习的故事。一支匈牙利的小分队驻扎在阿尔卑斯山，中尉派出了一个侦察部队进入冰天雪地的荒野。结果出发了以后，下了两天雪，侦察部队没有回来。中尉担心自己把战友害死了，但是第三天部队回来了。中尉问他们是怎样回来的，他们说在山中他们迷路了，就绝望到等待死亡降临。但是后来发现有一个人兜里有一张地图，于是他们冷静下来了，搭起了帐篷，熬过了暴风雪，然后就用地图找到了他们的方位，顺着地图他们回到了。中尉接过这张了不起的地图，仔细看了一会儿，他惊奇地发现这不是阿尔卑斯山的地图，而是比利牛斯山的地图。这个故事其实就完美符合林斯伯格说的第二种实现策略的方式，也就是说，在没有意图的情况下采取紧急策略。所以你看，合作团队的进展究竟是怎么取得的？人们能够找到前进的道路，并不一定是因为他们有一幅好的地图，有一个好的计划，而是因为他们开始行动了，而行动产生了结果，这让他们发现了应该发生什么，需要解释什么，下一步需要做什么。他们需要的不是一个清晰的目标，他们需要的是他们对挑战的共识。在这个故事里，这个共识就是，如果不在暴风雪中活下来，我们就会丧命。这是比任何目标和愿景都有效的共识。这个时候，一个小队会像一个人一样团结。除了灵活机动，伸展合作的另一个好处是，你可以和你不信任的人甚至拥有共识。你的敌人可能完全不想和你成为一个整体，因此，此时好的合作方式不再是专注于团队的利益与和谐，却把
成一个优秀的整体，而是拥抱冲突和联系，接受成员是多个不同的子实体的事实。你们合作的目的并不是成员之间的友谊，而是改变现状。你和敌人的合作共识只有一个，就是你们认为事情需要改变了。二十世纪六十年代以来，哥伦比亚一直是世界上暴力问题最严重的国家之一，他们武装冲突不断，数十万平民死于内战，数百万平民逃离家园。1996年，国安桑托斯和作者卡亨曾经共同创办了一个名为“哥伦比亚命运”的组织，他们邀请武装游击队、独裁政府、知识分子、毒贩、财阀一起坐下来谈判，探讨哥伦比亚的未来。在会场上，几乎每个人都是彼此的敌人，这些人仅有一个共同点，就是他们都同意哥伦比亚不能继续这样下去。在会议上，大家轮流发言，然后注意到所有人都在用着这样一个句子，他们说：“我看到的事实是，比如说。”我看到孩子们和妇女们流落街头，无家可归。比如说，我的店铺被炸毁了。比如说，我蒙受了经济损失。卡亨把这种表达称为下载。下载是翻译看一个更接地气的意思。有一对老夫妇，他们很担心儿子鲍勃的债务，他们总是帮儿子还贷。最近一次，他们说这将是最后一次。儿子回家就和儿媳抱怨，父母仰仗着他们给我钱，就盛气凌人。我拿了钱，他说我失去了尊严。也就是说，老两口既花了钱，又招致了儿子的怨恨。如果他们试着采用伸展合作，使用更加开放语言，并且投入到自己的行动中去改变现状，事情就会不一样。他们是这样做的：老夫妇俩和儿子坐下来谈了谈。父亲说，他为儿子的行为感到愤怒和无助。母亲说，他担心他的孙辈，他也担心啊，儿子的债务会影响到他们老两口的安逸晚年。而儿子说，他的全部精力都在他苦苦经营的生意上。他希望得到家人的支持，而不是指责。其实这次对话没有达成任何共识，但是因为大家选用了更加开放的语言，所有人都感觉对方更加理解自己的处境了。他们其实也不知道正确答案是什么，但是这次谈话以后，大家都决定行动起来了。父亲为儿子找了一家肯贷款的银行，老夫妇周末则承担起了照看孙辈的责任，而儿子也再也不跟父母借钱了。所以从家务中脱身的儿媳，在母亲的帮助下找到了一份工作，并且负责打理家里的所有账目。你看，挑战其实依然在，也没有变轻松，但是这个家里的每一个人都专注于自己能为改变现状做些什么，而且每个人的每个行为都富含力量和爱意，每个身体力行的人必定获得切实的改变。好，这本书的精华内容就为你解读到这里。总结一下，首先，传统合作对成员的一致性要求非常高。第二，传统合作往往以个体利益迁就集体利益，而这只符合领导者的经验。第三，环境必须要非常可控，而这是不可能的，是一厢情愿的。那么到底如何更好的和更多人合作呢？作者给出的回答是开展伸展合作。伸展合作需要我们做出三个转变。一，在开始合作的工作方面，重要的不是仔细执行一个优秀的计划，实现商定的目标，而是通过分头采取行动，并从行动中及时反思和总结来取得进展。二，在合作伙伴关系的方面，重要的不是团队的集体目标和和谐关系，而是允许冲突存在。三，身为一个个体成员时，你参加合作的时候要学会运用爱和力量两种驱动力，不试图争论对错，而是使用更加开放的语言，并且投入到自己的行动中去改变现状。好，以上就是这本书的精华内容。点击音频下方的文稿查收我们为你准备的全文和脑图，你还可以点击红包把这本书免费分享给你职场中的朋友。恭喜你又听完了一本书。你好，欢迎回到文化参考，我是张小平。今年的第93届奥斯卡颁奖典礼比正常时间推迟了两个来月，延迟到了4月25日举行，也就是北京时间的今天上午。奥斯卡的主要奖项有25个，决定赢家的那个是最佳影片奖。3月15号，奥斯卡官方已经公布了提名名单，进入最佳影片提名的一共有8部电影。按往年的惯例，到了今年的现场颁奖礼上，基本上是2部热门电影的对决。今年是哪2部？局势还不太明朗。我们每期的上线时间呢是在凌晨，所以我写稿的时候还处于预测状态。你要是今天打开的早，听着还有点悬念；要是听晚了，可能就是目睹我梦对了，或者是现场打脸。不过真打脸我也不太在乎。奥斯卡的最佳影片向来都不好预测，常常出现获得最多提名的，观众也最看好的热门拿不到奖的情况。我们先来说说这样的变数是怎样产生的。美国的电影圈里有一句话叫“提名比得奖更有价值”，可以做两种解释：在电影公司那儿，获得更多提名比最终得奖更有利于票房，
有评奖资格的电影一定要在影院公映，而真正卖票的阶段是在正式结果出来以前。电影公司会调整拍摄影片的放映期，尽量把它排在颁奖典礼前的几周拉开造势，让观众大量涌入。至于最后那天晚上得不得奖，其实已经无所谓了，反正票房高峰已经过去了。另一个解释要从评奖机制内部来看，奥斯卡奖的学名叫美国电影艺术与科学学院奖，各项提名不是来自观众票选，而是掌握在学院下属各个部门的专业会员手里。法国和意大利的电影人对奥斯卡不以为然，但电影学院的专业会员还是有专业性和艺术品位的，甚至从倾向上会回避年度热卖的商业大片，所以能进到这个提名里质量都不会差。那为什么说有时候提名比拿奖更有价值？就是最终获奖的那个赢家往往不见得实至名归。我举个例子看看你是不是同意啊。在2018年对决最佳影片奖的两部提名影片是《水形物语》和《三块广告牌》，如果你都看过的话，是不是也觉得《三块广告牌》要好很多？我甚至觉得《水形物语》堪称21世纪以来奥斯卡最佳里的最差。那一年入围提名的《至暗时刻》《敦刻尔克》，乃至一部很小众的只有极客科幻迷才看的《银翼杀手2049》，也都比《水形物语》要强。所以说，电影人和资深观众知道，拿到提名就足以证明电影的水平了。为什么会这样？是投票方式决定的。奥斯卡最佳影片的投票机制是偏好投票制，是全体学院的会员一起来投。前两年是6000多人，现在已经不下9000人了。其中演员比例最大。偏好投票就是按自己最喜欢的电影来排序。入围提名影片过去是要达到个人最喜欢电影选票的5%，后来有所放宽，而最终获奖的那部电影理论上要超过50%。如果没有的话，就会进行逐轮的末位淘汰，这就相当于取大家口味上的最大公约数。选出来的往往不是某位观众心目中的最佳，而是最兼容，甚至是最不让人讨厌的。就拿我自己来举例吧，我是个摇滚乐迷，所以喜欢一部讲皇后乐队主唱托莱迪的传记电影《波西米亚狂想曲》，他也进入到了第91届奥斯卡的最佳影片提名。这部电影在最后十几分钟里复制了皇后乐队在1985年的一场演出，那是摇滚乐史上的几大高光时刻，仅次于60年代伍德斯托克音乐节。我在中学的时候看过录像带，现在目睹他被一个镜头一个镜头的重现，激动得不得了。可是如果你不是这支30年前的老乐队的乐迷，就根本不知道这电影是在干什么。难道是拍模仿秀吗？他拿不到多数票是应该的。那一年的最佳奖最后给了用讨巧的喜剧手法来讲种族和少数群体问题的《绿皮书》。这部电影并不是很强，但是它属于用安全的方式来讨论公共话题，拿奖也没什么奇怪。那么你也看出来了，奥斯卡是直接受政治因素影响，当然这是公开的事实。有的奥斯卡奖得主会直接在领奖的时候发表政治演说，他觉得自己拿了奖就说明自己的观念被承认。美国人直接说，奥斯卡的结果操纵在2-3000个白人老头子手里，以犹太裔居多。学院会员们到底看哪部片子也是事先被引导的。换一个角度看，我们看到的评奖结果很可能是这些掌握着奥斯卡风向的人关心和喜欢什么，或者是顾及到了公众压力在假装关心什么。我们以去年的最佳影片《寄生虫》为例，他讲的是韩国的一个破产家庭不择手段的挤进大户人家去做司机、保姆和家庭教师，是像预言一样的黑色幽默电影，结构很有舞台戏剧的感觉。我承认这部片子不错，但是我个人呢不太喜欢预言风格，因为我怀疑用预言形式建立的世界对应性和象征性太强了，抹杀了真实的复杂性和模糊性。而且这也绝对不是本片导演奉俊昊最优秀的作品，他年轻时的电影《杀人回忆》请你一定要看。去年开奖以前，没有多少人能想到《寄生虫》最后能拿奖。奥斯卡叫国际电影节，其实是非常本土化的，或者说那就是好莱坞的一场大型可待会。在此之前是从来没有过非英语电影获得最佳影片奖，美国观众至今也不太习惯看字幕。可是我们当事后诸葛亮的话，从政治因素分析，那《寄生虫》获奖也有原因。奥斯卡那些年被指责太白了，正打算要表现一点多样性，而且电影学会特地吸收了更多的本地少数族裔、女性以及来自其他国家的成员，5年里的比例增长了1-2倍，他们的选票也直接影响结果。另外，《寄生虫》提出的贫富分化和社会割裂，正是美国左派知识分子们关注的问题。左派就意味着更加追求理想化的公平，这种倾向在好莱坞是相当有市场的。因为电影也正是放给大众看的。去年开奖以前，美国媒体对《寄生虫》在内的9部提名片的预测，也是用这样的政治因素加行业规则来判断，但是也都没猜中结果。他们当时认为最大的热门是马丁·斯科塞斯的《爱尔兰人》，斯科塞斯此前已经有过8次最佳影片提名了。对这个预计的反方意见是，斯科塞斯当时高调地批判了漫威电影占领影院，得罪了不少同行。更关键的是，《爱尔兰人》这部电影是由流媒体平台奈飞制作的，伤害了传统电影业的共同利益。最后的结果是，爱尔兰人获得了10项提名，却颗粒无收，这实在是不正常。
不过今年来看，流媒体的势头已经没法遏制了。去年还有一部热门情景电影叫《小丑》，主演华金·菲尼克斯是当之无愧的影帝，学院的演员们都服气。所谓是不服高人有罪，同行之间不承认对方的水平更高，那就不是太有嫉妒心，而是太没自尊心了。可是大家心里都有数，小丑是拿不到最佳影片的。他对美国社会的批判太激烈太悲观了，多数评委没法把最喜欢的电影投给他，那不就是20世纪心理有问题。关于奥斯卡的口味问题，有人在细节上玩得更多。有一家德国网站分析了几千部获奖影片，做了一个奥斯卡算法。比如说一个壮观景色的长镜头，主角的婚礼场面，一个苦涩而甜蜜的结局，都有相应的加分项。不知道为什么主角有酗酒问题也能加分，可能这是一个比较容易接受的苦闷表现。当然了，谁要是照这个标准去拍一个人在壮丽的落日下喝闷酒，最后还结婚了，也不见得就能得奖。为了拿奖而拍电影也是本末倒置的事。我们把奥斯卡评奖环节说了一个大概，现在再来说一说我心目中的年度佳片是什么。比如说今年有一部很受关注的入围影片是大卫芬奇的《曼克》，但是它相对小众，可以说是好莱坞的内部电影，起码中国观众不太看得出所以然了。顺便说一句，提名影片《困在时间里的父亲》的主演，也就是因为《沉默的羔羊》让我们做了很多年噩梦的安东尼·霍普金斯老先生，今年可能有大概率会拿下最佳男主角。那部我真正比较看好的入围影片是《芝加哥七君子审判》，我觉得它更符合那个最大公约数的特征。它的编剧导演阿伦·索金你也许不陌生，他的作品包括美剧《白宫风云》、《新闻编辑室》、电影《社交网络》、《好人摇摇》，全是犀利生猛的政治和社会热点题材。他最擅长写观点交锋和靠辩场景，你只要看了《新闻编辑室》第一集开场的前五分钟，就明白我的意思。《芝加哥七君子审判》的故事发生在1969年，一个从政府受益、对待总统选举大会会场外组织抗议越战的七名带头者提起诉讼，经过了多年多轮的庭审和上诉，最后是推翻了原判，裁定七人无罪。索金拍这种题材是最拿手。这个故事发生在60年代末美国民权运动的高潮阶段，当年的文化氛围正是学院评委里中老年人的青春回忆。从价值观来讲，这事儿早就尘埃落定了，已经沉淀为制度结构，所以说是一种四平八稳的重申。同时它又和美国当下的问题有很多呼应，能唤起一些群体意识。关于奥斯卡的话题今天还说不完，比如我还没说到今年中国送选的电影《少年的你》，先期待你的不同感悟。我是贾航，我们明天见。你好，